各位同学们，又到了放学的时间，耶！老师要提醒大家，最近全国各地发生了多起的绑架案件，所以同学们，放学回家的路上要尽量结伴同行，直接回家，不要在外面逗留。如果遇到可疑的人，注意对方的言行，千万不要自己落单。朱太郎同学，老师，怎么样才算是可疑的人啊？不，同学请坐。就是故意找小朋友说话，或者是突然拿出什么东西要给你们看，想要吸引你们的注意，或者穿着奇怪的人，都算是。老师，冰淇同学，老师，说到穿着奇怪，我前几天就看到一个穿着奇怪的人哦。哦，当时是什么情况呢？当时是这样。追不到，追不到！啊，你拿不到！这里应该会有啊。哦。这就是独角仙吧？你是谁啊？你要干嘛？你好奇怪哦！冰淇，这个丑玩偶人只是在发传单而已啦。冰淇同学，请坐。总之，各位同学们，放学回家的路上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不要让爸爸妈妈担心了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小丸子，你会怕吗？我才不怕嘞。歹徒他才不会来我们这种无聊的小镇，放心啦。那如果真的遇到了呢？就装死啊！遇见熊才应该装死吧？那我先回家喽。小丸子，你也要直接回家哦。原本想去小玉家玩的，都怪大人了，气脏兮兮，无聊。明天如果没有歹徒的话，你再来我家玩吧。小鱼爸爸，拜拜。小心哦。老师，怎么样才算是可疑的人啊？不，故意找小朋友说话，
穿着奇怪的人，都算是。啊，腿撞死！小妹妹，妹妹，谁可以告诉我医院？怎么了？哎呦，你怎么把自己玩得那么脏啊？怎么了？你说慢一点，我听不懂啊。什么啊？我遇到坏人了。什么？脉搏稳定正常。有个人，他一直追着我回来。哦，吓死我了！那个人是怎么样的人啊？他戴着眼镜，没有眼镜，他戴着帽子，口罩，还有戴着手表的坏人哦。然后呢？然后，还有他偷看我哎！你要赶快跑啊！赶快跑！哎呦！我刚刚还马上撞死哦。他又不是熊，你干嘛装死啊？之后呢？之后我就跑回来了，吓死我了。他没有追上来吧？没有。哎，好险！小丸子，你要记住妈妈跟你说的话，不要跟陌生人说话，还有这个人多的地方、人少的地方跟没有人的地方都不要去，知道吗？那我可以去哪里呀？你说那个戴口罩眼镜的人怎么了？他说医院两个字，哎，你们不觉得很可疑吗？听起来就只是一个生病的路人嘛，我就知道你又小题大做了。才不是哎，他的脸啊，看起来就像是要钱的。光想象我就浑身抖不停了。但他戴着口罩，你怎么看得清楚他的脸呢？总之他就是很可疑就对了。那歹徒真可怜。是啊，也太可怜了，生了病还遇到小丸子。哎，喂，你们一点都不担心我的安危？要不是我够机灵啊，你们现在就在准备赎金了。还好小丸子聪明，反应快啊。一般来说，应该先接到歹徒的电话才是啊，姐姐。歹徒通常会先让小丸子讲几句话，来确认有没有绑错人，是吧？哎呀，这绑架小丸子的人也太可怜了，毕竟我们家还真没什么钱呢。那就只好让小丸子被歹徒绑走了，这样房间就变大了。如果小丸子被绑走了，我宁可去抢银行去把他救出来。这时候应该先报警吧。对啊。总之我没有被坏人骗走，可见我的脑子还是有灵光的时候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坏人也是会挑有钱人家对象的。还好我们家很穷。是啊，还真没想到这穷也有穷的好处呢。是啊，没想到贫穷是这个世界上最美好的事啦。也不至于啦。吃饭吃饭。你们到底在胡说什么啊？哎，我有个新朋友，介绍你们认识一下。小马，打招呼。冰淇，你有咋个不？哎，昨天小丸子遇到坏人呢。他是一个戴着手表、口罩还有帽子的怪人类。哎呦，听起来很恐怖哎不。哪会恐怖啊？小丸子如果遇到坏人，那个坏人要伤脑筋喽。冰淇，
如果是你被绑架的话，你会怎么办呢？我会偷偷拿走证物。好聪明啊！嗯，他很英俊。真好，哪像我，一生下来就是这个可笑的长相。哎呀，那也没办法嘛。哎，我都想跟歹徒说抱歉了呢。嗯，花伦是有钱人，他才应该担心吧。他家可以准备很多毒金啊。绑架他的人简直像是中大奖哎！那个字念熟。准备毒金，哪有人会先准备毒金的啊？不，那个字念熟。Hello， 各位 baby 们，你们在讨论什么呢？我什么都没说，是朱太阳说的。我没有，我没有说毒金，我没有说毒金啊！不，那个字念熟。赎金？为什么会讨论赎金呢？花伦，你有没有什么应付绑架的对策吗？这件事吗？我倒是没有担心过。为什么没有担心过？花伦为什么没有担心过呢？因为我上下学都有专车接送啊。哇！专车接送也不……那万一还是遇到了嘞？我会防身术。防身术 ，Nurse， 防身术。花伦，好多坏人，你可不可以保护我？我好害怕。退下。嘿 ，baby。不要！花伦，你真的好棒哦！不，防身术，我到，听起来很厉害哎，你可以教教我们吗？那有什么 problem 呢？让我为你们示范一下。哇！永泽同学，干嘛？你。来一下，请你当我的对手。不要。拜托。不要。永泽同学，攻击我。首先，擒住他的手。挥出拳头。哎呦，你干嘛啊？双手顺势一带。攻击他的要害，攻击他的要害。将头顺势一带，攻击他的要害，压下身体，攻击他的要害，将手擒住，挥出拳头。你干嘛？将手顺势一带，攻击他的要害，攻击他的要害，再攻击他的要害，身体下压打要害，挥出拳头。全部给我停止！辛苦了，永泽同学。小丸子，你为什么笑我？因为真的很好笑啊！小丸子，你不要再笑永泽了啦！花了同学，我也想学啊！永泽同学，你出师了。我没办法，将手顺势一带。你不要随便碰我！我只是想教。啊！你又不是花轮。你好吧？你不准想，将手顺势一带。永泽怎样也无法理解，美环为何想被花轮将手顺势一带攻击他的要害。小玉，谢谢你陪我。想到昨天的情形，真的好可怕哦。两个人一起就不害怕了。那个人，他好像就是我昨天遇到的那个怪人哎。真的吗？赶快走啦，好可怕、哦！等一下。我爸妈都觉得他不是坏人，我要证明给他们看。这种事不用证明吧？
小玉，先走，先走。小丸子，你们两个鬼鬼祟祟在这里做什么啊？王伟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看到昨天那个怪人哎，在那儿。有这种事？为什么没有先通知我这个班长呢？他现在就在那边啊，通知你就来不及了。哎，他买了一只棒棒糖哎，该不会是又来？小朋友。我有很多棒棒糖，要不要吃啊？王伟，如果你是班长的话，应该会保护我们吧？对，维护同学的安全是我的责任。小丸子、小玉，我们走。小心，他就在那边。太可疑了。这是全世界最可疑的人。没错，我打包票，整个人非常可疑，一定是有问题的。嗯，我先去。哎，如果可以抓到坏人，那就太伟大了。小丸子，那我就是那个伟人了。去吧，王伟，不可以去啦。加油，不可以。加油，真的不可以。加。乖，那我现在就去逮捕现行犯好了。去吧，王伟。小丸子，不要再说这种话。如果真的是坏人的话，不是应该报警吗？小玉，你就让王伟去吧，他有可能变成伟人哎。小丸子，这里有我法好势力。好了，今天电视新闻的主角就是你了。好，你站住我！他谁呀？你看，他们是谁啊？我也不知道他们是谁。好像我们走吧。是，好好好，一家人呢。谁家小孩啊？是吗？嗯。啊！这种事情下次要说清楚嘛。是你自己想当我人的。如果不是你一直讲，我也不会那么冲动，害我像个笨蛋一样。笨蛋，可能就是当我人必须付出的代价啊！小丸子，你才是那个笨蛋！再见。王伟，小丸子，那我往那边走了，你自己要小心啊。小玉，笨蛋跟伟人是完全没有关系的。小丸子，你没事吧？啊！哎，等等等等等等。
说清楚，会不会是你又搞错了？该不会又只是问路的吧？才不是，是真的，是真的，是真的。喂！幸好小丸子平安无事回来，要不然爷爷怎么活得下去啊？是啊是啊，小丸子，你赶快坐下来吧。坐下坐下坐下，没事吧？坐下。我的点心给你吃。我还是真的好可怖，真的好可怖啊！爷爷真的是差点看不到小丸子了。怎么了？还不都是小丸子？我只不过想跟你开个玩笑而已，跑什么跑嘛，害我摔了一大跤。所以说，追小丸子的人是你？对呀，不然呢？那你叫住他，跟他说话不就好了吗？我也想啊，谁叫他跑那么快，我也追不上啊。我已经喘得要命，还摔了一大跤。你要我怎么跟他讲啊？爷，我们去休息一下。还有谁的点心？耍了我们大家，还想要吃我的点心，门都没有。那些旋律充满怀旧气息，依然不断地在播放着 Blue and Better。 嘿，一起去哪里吧，那个目的地随心所欲走着，嘿，深呼吸一下吧，来轻松一点，只为能与自己相遇，来走近距离的 Let's go。 在梦中，在梦里，你都是在欢笑着，我们呀那样的，不是独自一个人。嘿，跟我一起去吧，那个目的地就算不知在哪，嘿，是没有见过吧。就像这世界堂堂的出发，虽然还是没有一些特别要去实现的事，只要是现在明白了，就全力集中的 Let's go。